3月13日凌晨速报，5件大事同步来袭。伊朗驻联合国大使称不会关闭霍尔木兹海峡，但新最高领袖首份声明称海峡将继续封锁。外交部要求过境船只需与伊海军协调。2艘油轮在伊拉克港口遭疑似伊快艇袭击起火，此前已有3艘商船被袭，对民用航运直接攻击将战争推向更危险阶段，不由突破$100每桶。特朗普称已赢战争，又表示不想过早离开，矛盾表述加剧市场对战争前景困惑。白宫考虑临时豁免琼斯法案，允许外国船只在美港口间运输能源和农产品，以减缓油价上涨，遭海事工会强烈反对。金价9点34分微涨至5120.52美元每盎司，从昨日跌势温和反弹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